被列为国定古迹的屏东下淡水溪旧铁桥，近期周围的花海盛放也吸引了很多游客。不过有民众就发现了，在铁桥上的枕木有多处腐坏塌陷，担心误踩会受伤，所以呼吁维护单位要赶快处理。屏东文资所就表示，会先以填缝材料来修补，等花海结束之后再更换。枕木裂开，踩上去似乎还有些下陷。屏东高屏大桥下的下淡水溪铁桥，近日周边花海盛放，吸引不少游客来拍照打卡。但有民众发现，铺设在铁桥上的枕木疑似年久失修腐坏，多处塌陷松动，万一踩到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要稍微改进一下下，如果要长期保存，当然要注意啊。小孩子跑的时候，你这种的腐烂掉了，你看你踩就踩空，不容易察觉。对，会踩空的话掉下去很危险。担心误踩受伤，游客都认为应该改善。旧铁桥曾经是连接高屏两地的铁道运输，于日治时期1911年新建，1914年启用，直到1987年新桥完成后才除役。因历史及文化价值，在1997年列为国定古迹。面对安全及维护疑虑，屏东文资所表示已争取到改善经费，第一时间就派人去现勘，也做一些警示的一个方式。那后续呢，因为在更换，更换必须用到大型机具，也怕破坏这些花海。那厂商现在也在备料中，时间会比较久。16号上午，部分腐朽枕木旁被放了三角锥或拉封锁线。文资所表示，枕木因风吹日晒，加上底下高屏溪河床的枯枝容易滋生白蚁，导致维护不易。为避免游客再次受伤，会先以填缝材料修补，等花海结束后尽快更换。记者陈焕、许正军屏东报道。